我的世界欢迎你来到，光临我的美好，为你准备了些我不擅长的乖巧。我也欢迎你来到，光临我的孤岛，尽管来往岛屿的只有鱼和候鸟。也许是我太过笨拙，太习惯讨好，厌倦了纷纷扰扰，我只想把你偷偷藏好。若是我来到属于你的城市，会有点可笑，我幼稚的方式填表起了